现在要介绍的这一个部分呢，就是陶瓷彩绘。那么一般人的画作的这个灵感呢，画作的灵感就是，由于一般的观察以外呢，就是结合个人的一个想象。那么结合个人的想象，就除了过去一般是画在宣纸上面，现在有一个新的一个画法，就是把这个画在这个瓷盘上面。那么瓷盘呢，这个在英国那边就是有这后来晓得有这种画法，那么我就结合这个没这个画画呢，怎么样把它画画保存在这个瓷盘上面，那么就开始的来做这个陶瓷彩绘。那么这个做法呢，就是画在这个瓷盘上面，它有500度左右，那么500度要很脆弱，那么经过上釉画画完成以后呢，然后再送进1240度的一个窑里面去经过烧，那烧制完成以后就变成现在这个画面，那么这个画面呢就可以永久保存，不会坏掉。这是比较大一点，有1尺，直径有1尺，台尺1尺，等于30寸，那么这是比较大的。那就看你画面的需要，可以采用大的瓷盘、小的瓷盘都可以，可以结合起来。像这边呢有鱼啦，松树跟鸟，还有这个丹顶鹤，鸟一尺的丹顶鹤，那看你这幅画面怎么样组合来表现，这个是也是很好的一个媒材上的一个画。